在桃园大溪有一个眷村聚落，早期为了安置823炮战后驻防金门前线的将校及军官及其眷属，特别以金门地标太武山命名为太武新村。在这里曾住着无数离乡背井的军人家庭，一砖一瓦堆叠着思念，一条巷子走过无数的等待，时间老了，故事却没有离开。时间没有带走这里，而是让旧时光慢慢长出了新的灵魂。我们怀念的从来不只是老房子，而是那些回不去却始终忘不了的日子。太武新村保存的不只是过去，而是一代人的记忆、情感与岁月。有些故事从未真正的离开，它只是静静的留在时光里。眷村是台湾特有的文化与居住形态，也是大时代的缩影。也许你会发现，最动人的风景是人留下来的岁月。